很好，欢迎光临。很好。Hello， 我甲很小改嘛。麻烦很，我严审面上的中文，请问你钓虾不个口味？叶盘卵是梅五口味，粉头是牛腐口味，加介是泡菜口味。念起来真好食。佮请问下，你钓汉堡就不个种类嘞？白烧嘞是鸡牛汉堡，真烧嘞是鸡牛汉堡。因我睇一个鸡牛汉堡，也就你钓要种推荐嘞。很不中样一下，我人新松市的面包真多人味哦。念起来真好食，就真多好讨。面上是 cheese 口味，下脚是粉头口味。我咪理解cheese口味的面包。好，很样日嘞，也就真多叉汁卵、韩式饼，图片拢是人气商品哦。念起来真好食款。日条饼拢真有特色。俺我咪日包饼，请问迄人日关装的空餐费么？有，我人俩就毛病的，含有病的空餐费。俺我爱这罐毛病的空餐费。甘头加米这罐，我人显示天一天就6折犹太。好，我这米日条米片。好，抢到开台结束。我想佮加迄米这杯咖啡。咖啡泥味拢有，我小改很啉茶好么？小姨讲，盘后这油茶，5时米酒茶，茶对身体真好呢。那俺吃了这罐茶，有台湾咖啡么？有啊，真出名呢。请问后边呢，也是烧的。烧的。中油也是太油的咧。中油7号。好，日油中油台湾烧咖啡，我甲很参通么？像迄另外顶下这包通包。无问题，很头试食台湾的韩式么？真香真 Q 哦！人讲韩式吃迄饱，切实身体好。好，麻烦很。爱加米这个台么？好啊。俺拢总是190克，收现200克，走现10克，掠下现的发票，抢得分头等一下。现难烧的什么？含咖啡恁试吃好啊？好。掠下现难烧的鸡牛汉堡、cheese 面包，含中油的台湾烧咖啡，含日罐茶，也就韩式。生意烧哦。落来很。唔是生意，感谢光临，抢款行。